我叫做郑植威。高雄医学大学呢，其实是一个小而美的学校，在晚上充满了各式各样运动的人。我们都会戏称自己其实不是在读医学大学，是在读运动大学。高一非常鼓励研究，我们有非常多的研究计划，会有很多跨校跟跨机构的一些合作计划。高一也会推广学术交流，我们就签订了很多姐妹校，然后每年不同系所都会邀请国外一些学者来高一进行协同教学。那我们也有跟国外签订一些双联学制，常常举办一些国际的会议。高一也有国际医疗服务团，会去所罗门群岛、马拉维或是印度进行一些医疗服务。介绍药学系，学的东西就是与药相关的学问，现在推向临床上面的技能，像是病人的卫教、病人的咨询以及一些处方评估。高一的药学系是读四年为主，毕业考国考。如果你对于研究有兴趣，想读临床药物化学药理，再额外读两年取得硕士学历。那我们系上就有规定，我们必须要修一个学程或是模组才能够毕业。例如说你可以读临床药学、工业药学、创新医药科技管理、行销管理等等的商业课程。如果你对于研究很有兴趣，你在大三升大四的时候就可以申请成为预备研究生，五年就取得你的学士跟硕士两个学位。药学系的课程非常多元哦，有基础、临床研究、汉方，还有工业跟商业等等。特有的文化就是共笔，就是共同笔记，用非常系统化条列式的方式去学习。也会有很多实验课，不只只有化学实验，还有一些生物的实验，像生理学啊、寄生虫学等等，甚至是药用植物学，还有一些药学相关的实验。你也可以去修习专题研究，那你可以跟着不同的教授做不同领域的实验。药学系也要学习一些中药必选的选修，毕业之后可以去从事中药相关业务。有趣的课程，一堂课是药用植物学，在这堂课我们会认了很多植物，去学习不同的植物有什么样的药用方式，那老师就带着我们上山采药，实地去认各种植物。另外还有一堂课叫做 PBL Problem Based Learning， 以问题为导向进行的方式，像侦探一样针对这些问题给予最适合的建议。另外还有一堂课叫做临床技能，在这堂课呢，我们会学习如何进行用药咨询以及特殊剂型的卫教。我们除了 one by one 的对病人进行教学以外，我们也会去医院的大厅进行团体卫教，用演讲的方式以及演戏的方式让民众知道如何正确使用药物。药学系毕业之后能够做什么，不是只有当药师，有很多元的发展性。药师的话，我们可以去社区药局、医院药师、临床药师，另外呢也可以去从事一些药事行政，参与一些药物的管理以及查验登记。另外像药品制造的话，如果你对药品的研发制造或是品质管控很有兴趣的话，药厂都有很多样很多不同的工作机会。像药品公司的话，就会有各种不同部门，像销售、营销、医学、财务、法规等等，那都可以让你从事一些比较偏向商业的领域。只要那件事情是你想做的，你想完成的，是你想追寻的，别让但是阻挠你。